防城港，西部门户，大港风范，国门之边，山海相连，造就山一般的深沉厚重与海一般的开放包容。滔滔白浪连绵不断地亲吻着宽广的沙滩，阳光强烈，水波温柔。防城港，我们来了！赶海识趣，享受大自然的馈赠，品一口金花茶，在甘醇与苦涩之中给自己的身心放个小假，跨一步出国，退一步回家，置身于中越友谊大桥之上，见证历史的沧桑变迁，烟火人间，寻味江湖，海错江摇，有歌有酒，夜色正美，海风也温柔。Oh!